me to tell you something. 嗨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游戏频道，我们继续来玩《愤怒的小鸟英雄传》。进洞来！来，我们先来炸他一波！哇，这两个！ 怎么还在呢？都没有把它给炸倒。我的天哪，这是谁呀？这么厉害！我打错了，应该最后打他，因为他会复活。 看他马上要复活了，幽灵导弹猪复活了，只能给小红呀。 他把这个幽灵导弹猪给打倒了。哇塞，他们都会射箭的。而我们的蓝弟弟也是会射箭的。最局的射箭大比拼呢？ 好了，我们胜利了。好吧，那我们的游戏就到这儿了。喜欢记得点赞加关注，拜拜。